塵世內誰無畏懼，誰無心碎，誰無唏噓，年年適應，年年老去，而智慧是沉澱精髓，年年跨過挫折後默然回首，可說一生的歷史怎會了無生趣，仍帶着殘餘顧慮，殘餘不滿。说 ，Brad， 我从老董事那里收到消息，你爷爷知道了赌场项目这件事。不是吧？肯定是肖尔说的。那他倒没说。不过，我明天约了南美赌王视频会议，我想问，我们这笔生意还做不做？当然照做，不然我炒期货亏的2亿，你来还啊！知道，冰少爷。总之你照做。OK。高大壮，你真厉害，早就发现控方证人撒谎了。辛苦你了，连续3天3夜看监控录像才能找到证据。但是话说回来，你怎么发现他撒谎的？匹诺曹，你是说每次撒谎鼻子都会变长的匹诺曹？证人的鼻子变长了吗？你知道一个人他撒谎的时候，潜意识真的会以为自己鼻子变长了，所以会不自觉地摸鼻子。初审的时候，我数过，那个证人大概摸了28次，这还不是撒谎？原来是这样。想走啊？喂，你别这么幼稚了。喂，高俊，你来了就好，帮我摆平他，他玩自杀不让我走。喂，你先把刀放下。不然怎么办？把我打成这样，像猪头一样，你不赔医药费给我，我就控告你。钱我有的是。高俊，这女的要100万，这次给了，肯定有下次。干嘛翻我的包？哇，一股大麻味儿。根据香港法律134章《危险药物条例》，任何人管有或者服用危险药物一经定罪，最高会被判处罚款200万和监禁7年。你吓唬我？现在只有我一个人吸吗？他也有份，还吸嗨了，把我打成这样，不赔钱是吧？我现在就去医院验伤，走着瞧。那根据你刚才的说法，你承认了曾经向 Brian 提供大麻做吸食用途。你知不知道一经定罪，最高会被判终身监禁的？那他打我这笔账又怎么算呢？我不信打伤人就没有罪。如果证实了 Brian 因为受大麻影响，在神志不清的情况下伤人，大不了就是罚款还有赔偿医药费了。当然不可能有100万那么多了啊！你有种啊！算我倒霉。高俊，我就知道你有办法。你是律师，就这样放他走？当然不是，我等下就叫刘 Sir 去抓他。我真是服了你了，总是惹麻烦，我救不了你多少次的。行了，赶着回公司开会，帮帮忙 ，OK？ 那当然，我们向来以大股东的利益为大前提的。是啊，哎，林博，一会儿投票全靠你们了啊！谢谢你。
好，一会儿见，拜拜。爹地，怎么样？一会儿的董事局会议，林博会不会站在我们这边？现在加上林博他们那几票，赌场项目应该会大票数通过。所以现在就是要看爷爷的意思了。希望爸到时候看到那么多董事支持我们，会面对现实，改变主意。爷爷，车准备好了，你能走了吗？爷爷，该回公司开董事局会议了。爷爷。经过抢救，邱老先生总算脱离危险期了。但是由于邱老先生脑部曾经短暂缺氧，暂时没有办法确定他什么时候能醒。那为什么我爸会突然中风呢？至于邱老先生突然中风的原因，初步怀疑和他脑血管栓塞有关，不过还要做进一步的详细检查才能确定。昨天公公还有说有效，怎么会那么突然？之前你们提过，昨天邱老先生刚下飞机，晚上又喝了酒，这些都可能是他中风的原因之一。谢谢医生，谢谢医生，谢谢你，医生。谢谢医生。糟了，爷爷会不会醒不了啊？哎呀，大吉大利，你别瞎说。哎，他只是关心爷爷，你说他干什么？你们一人少说一句。大家放心，爷爷吉人天相，他一定会没事的。可能是有人说错话。汤律师，舒义兄，哎，舒太太，汤律师，坐。好。对了，有什么事要我们所有人都出席啊？是这样的，邱老先生之前，在我和他的主诊医生顾医生的共同见证下，立了份委托书。什么委托书？由于邱老先生之前发现自己的身体出了状况，所以他希望一旦他的精神或者身体出现问题，导致他不能够做出理性的判断还有决定，将会委托专人代行处理邱老先生作为邱氏集团主席的一切相关事务。难道爷爷料到他会出事？我现在读出委托书的内容。本人邱汉阳于汤乐生律师、顾嘉文医生共同见证之下，特此声明：一旦本人邱汉阳之精神以致身体状况出现问题，导致未能处理本人邱汉阳作为邱氏集团主席之日常职务，将委托以下人士
代行本人邱汉阳与邱氏集团的一切相关事务。至于这位受委托人，是邱浩儿女士。唐律师，刚才你说我爸之前身体有问题，是什么时候的事？其实邱老先生大约在1年前，证实患了阿尔兹海默症，也就是脑退化症。你们说公公是不是老糊涂了？怎么会让浩儿做这个代主席呀？说不定是Charlotte在背后搞鬼，跟爷爷说了什么。幸好啊，大部分董事都站在你爸这边，就算他做了代主席又怎么样？代主席的权利就等于主席，在董事会里一样有否决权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意思是，就算所有董事全票通过的项目，也要得到浩儿签字批准才可以生效。他以后一定会针对赌场项目。赌场项目能不能落实，关系到我们邱氏所面临的财务危机。接下来要应付浩儿的话，我们每走一步都一定要想得清清楚楚，不容有失。那老公，Charlotte 啊，现在做了邱氏的代主席，你弟弟父子俩不高兴很正常，你怎么也一脸的不高兴啊？你不明白，爸的思想非常传统，全家都知道他重男轻女，无缘无故让浩儿做代主席，哎，也不知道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Charlotte 一直尽心尽力的管理公司，现在终于有出头的一天。你当 daddy 的应该替他开心才对。说不定是 Charlotte 不知道使了什么招数，哄公公立委任书。你千万别瞎说啊！万一传出去，有人当真，那就糟了。行了，话说回来，现在 Charlotte 大权在握。你有没有想过在邱氏争个职位？哼，你放过我吧，好好的干嘛要那么辛苦啊？我现在多潇洒啊！哼，你跟Charlotte明明是父女俩，你们的性格怎么就完全不一样呢？老公，你年轻的时候没有想过要把邱氏的主权抢过来吗？说真的啊，我真不介意爸把公司交给手艺。啊，你看这几年财政压力多大啊！虽然他是我弟弟啊，但是长得呢比我还老，多辛苦啊！我不一样，我每天和你在一起，比跟神仙在一起还开心。你现在笑了就好了。我从来都没有哭过，可以笑的话怎么会哭？
怎么了？还在想委托书那件事啊？原来爷爷1年前啊已经发现自己生病了，但是我完全没有发现。哼，你爷爷那个人那么硬朗，我看他是怕我们担心。哎，对了，其实你知不知道为什么你爷爷找你做受委托人？他之前没有跟你提过吗？没有啊，我到这一刻都想不通发生什么事。哼，我看不明白的不止你一个。来，为我们江大检察官干杯！干杯！你这喝多了也不上脸，也不走肾。这是你要的照片。你上次接的那个酒店坠楼案，就是因为他。通过他，真的能接近江源吗？她是江源的独生女，通过她，是接触江源最快的方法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些什么？是您叫的车吗？师傅，您能掉个头吗？不行啊，这边有拍照，不好掉头。我朋友喝多了，他在那个里面。你让他走过来吧，要不然你扶他一下。他已经吐了，他走不了路了。你不过来，我过去。拿把伞把他扶过来不就行了吗？可是我没有伞，你就掉个头不行吗？我这后面单还有很多。律师任天宇，混蛋律师？他就是那个把你怼得哑口无言那个律师啊？怎么可能？我怎么会被他怼得哑口无言？好，你没有哑口无言，你最厉害，棒棒的。那当然了，我才不会哑口无言。但我觉得他长得还挺帅的。既然你这么讨厌他，肯定不喜欢吧？我才不喜欢他呢。那我追他了。小志，你也不许喜欢他，小气吧？知道了，知道了，赶紧躺好，别一会儿拖我身上。乖，这样才对。混蛋律师在法庭上把我说的哑口无言，哑口无言。这不能还喝那么多。别拖我身上。今天我向大家隆重介绍一下新加入我们公司的任天宇任律师。任律师从耶鲁大学的法学系毕业以后，又在国内的顶尖法学院攻读了博士，也是前不久才刚刚来到我们新州市的。任律师刚来就拿下几起漂亮的案子，真是后生可畏啊！我刚刚来到新州，
对这边还不太了解，运气好罢了。以后啊，还得请各位前辈多多提携。任律师太谦虚了，您一回来就拿出一份 CBD 商业计划书，吴总都对计划书赞不绝口，看来是有备而来啊。据我所知，在新州市，对 CBD 有同样想法的律所不下有5家。如果我们不能尽快的跳出个人圈层，占领资源高地的话，很快我们的优势就会丧失。没想到任律师还是一位具有投行思维的律师啊！吴总和我都认为，任律师的 CBD 计划会给我们律所带来更高的估值。话不能说得太早，这还要取决于任律师能否完成对赌协议。我这个人做事呢，有一个原则，就是不留余地，不给自己留，也不给别人留。醒了。妈，你今天没出去啊？我到哪儿去啊？我出去了，怎么见我的宝贝女儿呢？妈有事问你，听说你昨天溜出去了。哦，哎，你妈的意思是说呀，你是不是被那个姚真叫出去面试去了？面试？哦，对，我昨天被姚真拉出去面试了。老婆，吃饭吃饭，哎，吃饭吃饭。闺女，坐，吃饭。到哪儿去面试了？去姚家呀。我昨天不是告诉你了吗？姚真亲自来家里接的文静。你让她自己说。啊，你自己说。我去姚真家面试时尚编辑。时尚编辑？嗯，时尚编辑。哎，你看咱闺女多会穿衣服啊！我就认为我闺女呢特别适合做这个时尚编辑，时尚。不过有一件事情我觉得挺奇怪的，这面试为什么喝醉了酒回来？啊，喝酒！你不是说姚真拉着你去喝酒庆祝的吗？庆祝？面试成功了？那是，您女儿出马有什么办不成的事？咱闺女优秀。恭喜。你的意思就是说，情愿去姚家做那个什么时尚编辑，也不愿到公司来帮我。妈，不是您说让我找个安安稳稳的工作吗？姚家比我们家还安稳呢。那要安稳还是检察官更安稳？我说过不许当检察官。哎，对，你妈总是怕你太辛苦太累了。其实孩子找一个国家机关也比较稳妥可不可以闭嘴了啊？从你进来到现在，一直帮他打马虎眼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啊，这遇到事情就是护着，你们俩有完没完呢？有没有人去？说什么呢？大声点！我说在这个家没人权。文静啊，让他说。说就说，您就是霸道专横、无理取闹。在这个家，您说是什么就是什么，凭什么呀？我跟我爸是人，又不是你手里的遥控器。我霸道？我为家做了这么多事情，还不是为了这个家，为了你，为了你爸？对，你妈很辛苦的。好，今天我把这个话撂着。检察官的事情，
你想都别想。对，其实孩子他也不是这，是不是亲生的？干嘛这个你不吃了？气饱了。他什么意思？他说他气饱了，就是被你惯到。你也不吃了？我也气饱了。都气饱了，我得吃饱，我得吃饱。江文静就是要考检察官，谁拦着我都没有用。大不了我明年再考，就不信我考不上。怎么样？对这儿的环境还满意吧？你安排的，我都满意。刚才那些人的话不用太介意，也千万不要有压力。我是来跟你完成对赌协议的，他们怎么看我，我无所谓。其实你早就有攻陷 CBD 的计划，没有往下进行，是不是遇到了什么瓶颈啊？有备而来啊！连我没有公开在年度报表里的计划你都知道。知己知彼，不留余地。不留余地。其实我刚才就想问你，不留余地，为什么不留余地啊？为什么要留余地呢？幼儿园的时候，老师就教我们玩抢凳子的游戏，挤掉旁边的人，不留余地。而留余地只有两种后果，一种是被消灭，还有一种就是从头再来。从头再来需要时间，而我没有那么多时间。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呢。啊，品静是吧？戴蒙珠宝的魏清明，还有九泰集团的江源，这两块骨头可不好啃。你要是能帮我撬动他们，我可要对你刮目相看的。任略，戴蒙珠宝的魏总到了。这么快？刚刚不是说了吗？我没那么多时间。许多要求不太方便在你的律师事务所提出来，所以把你请到这儿来了。保财产还是保孩子？哎呀，我还真以为任律师像传闻那样无所不能呢。不是不能，而是我帮你拿下这个案子，你把你的法律顾问请走。任律师果然直爽啊！来说说你的离婚诉求吧。财产、孩子，我都要。你是从哪里来的？爸啊，我妈呢？上班去了。上班去了。宝贝儿，刚才是不是也生老爸的气了？当然生你气了，不过先原谅你1分钟。闺女大方。不过这1分钟够不够你说事儿的呀？爸，你再这样我真生气了。行了，不逗你了，说吧，啥事儿？这个，
这伞哪来的？这是你昨天晚上带回来的呀。我还奇怪了，从哪儿弄把伞回来？宝贝的跟啥似的，抱在怀里就是不撒手，我怎么拽都拽不过来啊！有这事儿？当然了，你还想抱着它睡觉呢，把床都差一点弄湿了。我觉得很奇怪，这把伞都那么重要吗？干什么呀？这什么事？这儿，这把伞你见过吗？听说是我昨天晚上拿回来的。提醒你几个关键词：混蛋律师、哑口无言、雨中撑伞，还有你不喜欢也不让我喜欢的人。哑口无言。伞给你们吧，我不用了。这个混蛋律师想干什么？竟然给我撑伞！有问题，有问题，绝对有问题！说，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啊，不会是想要贪图我的美貌吧？喂，这儿。还回味呢？为什么呀？当早上嘛。有志气。我支持你，等我带你放松放松。今天不去了，昨天喝的我现在头还疼呢。头疼才要放松。我现在接你，20分钟必须下楼。挂了。哎，不是。人家还是好意嘛。我说你不是开玩笑的吧？还考啊？谁跟你开玩笑了？当检察官是我毕生的梦想。我看你现在就处在叛逆期，干妈不让你干什么，你偏得干什么。再说不是明年的事情嘛，急什么？喂。哦。好。好。好，谢谢啊。姚真，我明年不考了。什么电话这么神奇啊？让你想通了。只要能穿上这身制服啊，一步就一步吧。
陈不信你也在啊？哇塞，严律，你穿这身制服也太帅了吧！简直可以去拍检察院的宣传片了。你也穿上试试。我一会儿就穿。尹处，尹处，你自我介绍一下。你们好。你好。你好。我叫潘小黎，是尹处的助理。日后有任何问题都可以随时来找我。今天下午没有什么正式安排，你们可以熟悉一下工作环境，学习一下规章制度。明天上午潘小黎会带你们进行一下岗前培训。是。检徽代表着国家的利益，代表着法律的公平公正，所以不能有半点偏差，要正。明白。潘检察官，我太佩服你了。佩服我什么呀？你不觉得冷吗？冷？不冷啊。你要冷的话，我给你开暖风。啊，不用。我是说呀，尹处的眼神能冷死个人。于检察官，于检察官，我通过面试了，谢谢你啊。我知道啊，恭喜你。我以后也要像您一样，成为一名优秀的检察官，为公平正义做贡献。不过现在离我的理想还差那么一点。什么意思？如果能跟着您的话，我的理想就全部都实现了。你知道检察院的人是怎么评价尹处的吗？他们说他是铁面无私，不近人情，但是所有跟着尹处工作过的人都承认，只有跟着他工作，进步才是最快的。我相信你很快会感受到这一点。好，我会努力的。那我先走啦。这么不稳重，真不像个检察官。新人都这样，你刚来的时候不也这样吗？我才没有呢。这是魏清明妻子周颖的资料，还有他和他母亲的病历，这应该对我们有用。行，你先去吧。啊，对了，帮我在法院附近租套房子，离检察院也别太远。已经找好了，资料发到你邮箱了。等你确认后，我就把那一层楼2套都租下来，清静。晚了，走，我们回家。不对呀，这道擦干净一点。哎，还没走啊？啊，你回来啦？那我回去了。哎，别，我正好跟你说一下王伟那个案子。不是说了在家里不讨论案情的吗？哎，不需要避嫌。不是这么回事儿，可儿她是个孩子。哎，可儿，回房间休息5分钟，爸爸跟干妈说点工作上的事。好。现在抓到的这些人啊，都说自己是给王伟打工的，冒充曾经的帮助者，接受新参与者的钱款。这证据不挺好的吗？这是一个电信网络诈骗案，依托的是 TTT 网站，服务器在国外。而且啊，网页制作的非常专业，可是抓到这些人里面没有一个是能制作网页的。你说谁给他们提供的平台？
而且最关键的是，王伟他们掌握的40多张银行卡里，先后接受过60多亿人民币，其中一多半全都汇到了地下钱庄。跨国诈骗。我觉得王伟没有本事构架这种犯罪活动。你还是怀疑夏海？可是夏海已经在监狱服刑2年了，这是个死扣。不管怎么说，先查一查吧。好。你再待会儿。好。你等等啊。好了，来写作业了。来了。好，让唐老给你写作业啊，等待着啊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回来啦？啊，爸，我妈呢？还没下班呢，快了吧？你等着啊，我给你看个好东西。什么好东西啊？哎，收拾收拾，赶快下来吃饭了啊！先生，菜做好了。行，趁热吃吧。太太也快回来了，等她回来一块儿吃啊。哎。爸。啊。你看。哎呦，哎呦，我看这是什么？哇，哎，姑娘，你当上检察官了？转一圈，转一圈，让老爸看一看。哎呦，太好看了，太帅了！哎，老爸是不是要给你敬个礼啊？爸，我是检察官，又不是警察。我看着都差不多。哎，太帅！哎，老爸给你拍张照片啊。站好啊！爸，你快点，我都要笑僵了。横着再来一个，太漂亮了啊！1、2，你看，哎，这个好看。行，回头老爸就把这一张啊放得大大的，哈哈，放大一点，挂在这儿，怎么样？正中间。不要，我才刚进检察院，等我正式当了检察官，你再挂，行吗？行啊，闺女，学会理性低调了。对呀，我们检察院说了，要忠诚、为民、担当、公正、廉洁，怎么样？够不够规范？规范，挺规范的。哎，爸，你手上有油，蹭我身上。不好意思，老爸太激动了。老爸呀，就喜欢你穿制服的样子。哎呀，我闺女当上检察官了，这说话水平也不一样了啊！什么忠诚、为民、担当都来了啊！那老爸以后就是检察官的家属了，这个说话水平也得提高。哎，不过爸，大家可说好了啊，这件事儿千万不要走漏风声，让马珊珊知道了。我呢就偷偷的先办完手续，咱们给他来个先斩后奏，万无一失，怎么样？不会吧？你说你妈看到你现在穿上这件衣服这么帅，说不定她改变主意了。怎么可能啊？马珊珊什么样你还不知道啊？我现在一想到她看我穿这身衣服的眼神，我就觉得害怕。不行，太可怕了，我要去换了去。那行，那你先把衣服换下来，藏起来啊。那个，不管怎么样，我还得加道菜，弄条鱼，开瓶酒，咱们得庆祝一下。哎，不行，这也太明显了。明显吗？那要不我就说他辛苦了，给他做的，怎么样？放。谢谢老爸。阿姨啊，李婶啊，来，加道菜。提醒你们一下，这次名为培训，实为摸底，表现不好的可能不能留在这儿啊。
啊？我们不是已经被分到尹处手下了吗？这都是暂时的。这是2起命案中被害人的尸检报告和照片，你们1人1份。还有照片啊？认真的看里面每一张图片，不要放过任何一个细节。比如说，被害者身上有多少处刀伤。尹处现在还在开会，等他开会完，你们一一向他汇报。我还有事儿，我就先走了。好。在里面看呢。这凶手可真够闲的，捅了30多刀，刀刀避开要害，只有1刀致命。你怎么了？你知道我为什么不看恐怖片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只要一看完，所有的细节都会印在我的脑子里，一直都挥之不去。哦。给我。谢谢。16刀。拿走拿走。怎么样？有什么结果吗？你先说吧。16刀。嗯，分别在哪儿？我没有记位置。你是没有记啊，还是压根儿没有看？你心里最清楚。照片作为最重要的证据之一，如果连这点都做不到，你当什么检察官？嗯？检察院大门在哪儿？你过目不忘不会找不到吧？还有你严略，这么喜欢帮助同事啊，以后姜文杰的案子都交给你好不好？是我逼他帮我的，下次我会注意的。把档案给我吧。尹处，我知道这是很重要的证据，所以我想留下来好好研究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但不能外传。好。作为一个检察官，细心、耐心、专注都是非常重要的。任何一次疏忽，错过任何一个证据，都有可能让你离真相越来越远。是。是。进来。尹处。今天下午没有培训内容，单位边上的法院是我们的对应法院，你们可以去听一下庭审，刑事的、民事的都可以。在学校学到的东西固然是好的，但是现在到了你们该抽离的时候。好。好。任略，又是他。你认识？不认识。
全体起立，请审判长、审判员、人民陪审员入庭。请全体坐下。报告审判长，审判工作准备就绪，可以开庭。好，现在开庭。审判长，我方有新的证据递交。大家现在看到的是被告人钟颖女士和她母亲的病历资料。根据证据显示，被告人钟颖女士曾经被医生诊断为有精神分裂倾向，而她的母亲恰巧也患有精神类疾病，所以说钟颖女士患有家族遗传性精神病的可能性极大。我方提出，孩子的抚养权理应由我的当事人魏清明所有。不行，你这是诬陷我没有精神病，你们不能抢走我的孩子。肃静，肃静。混蛋！你们都是混蛋！你们已经抢走了我的财产，现在为了抢走我的孩子，连这种借口都想得出来，你们都不是人！肃静，肃静！这么妈都没反应？他是故意的，故意的，故意激起对方的愤怒，导致对方情绪崩溃，这样有利于佐证他对于对方无法做一个合格母亲的控诉。审判长，您也看到了，鉴于刚刚钟颖女士的过激反应，我深度怀疑她现在的行为能力能否做一个母亲，更何谈保护一个未成年人的人身安全了。任天宇，你会遭报应的！你还我孩子！请安静，被告，请注意你的情绪。哭得好惨啊！您考虑清楚，一旦证据坐实，您的妻子不但会失去抚养权，以后也很难见到孩子了。是前妻。这都什么套路啊？为了打赢一场官司，不惜逼疯一个女人。希望以后我们出庭公诉，不要遇见他。遇见他，遇见他更好，肯定能赢。任律，请你多谢啊。放心吧，下个月判决书应该就会下来了。我就说嘛，任律肯定是靠得住的。哎，对了，我朋友那个案子，我答应你的事一定会做到的。我该怎么谢谢你呢？只要您记得您说过的话就好了。哎呀，我当然记得了，只不过公司的法律团队一下子都要换掉，确实需要点时间。再说，他们毕竟跟了我这么多年，大体上还是靠得住的。魏总还真是重感情的。任律，那个刑事案件证据链还是不错。这不有点麻烦了吗？任律，长痛不如短痛，下周一来我公司签合同。也行。任律，这是你应得的。哎，看见没？这男的明明自己有小三儿，说老婆精神出了问题，简直就是丧心病狂。气死我了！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。我是吓唬他的，他这种人哪有什么信用可言？看出来了，所以我就把证据链不足的事儿给说了。你做得很好，越来越好。
亏我当初还觉得他不错。切，哎，真是看走眼了。哎，我的包！哎，这儿等我。多管闲事是吧？今天就好好教育教育你。你说，你的包，你还好吧？还行。看什么呢？英雄。